月主任，给您放这儿了啊。哎，小黄，哎，有事吗？月主任，我一直想问你，这饭盒上的星星和月亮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是给您特殊标记啊。专门给我的？对啊。好了，月主任，你快吃饭吧。 您今天感觉怎么样？嗯，挺好。就是七成的流利，今天病情已经趋于稳定，药量已经减少了。这是六成的李军，您今天咳得还厉害吗？刘爷爷，咳得有点厉害。您要干什么？咳上药了。啊，是这个吗？准是要给我写信了。 老爷子，这小星火是谁啊？白衣天使。啊，他说他最了解你了，最了解我，那肯定是跟我一起来的同事。嗯，他姓什么呀？他说他叫鲁迅，是本家。哦，他姓周。 你，老实交代，这星星和月亮什么意思啊？星月相伴你都不知道啊？哼，我早猜出来了，就是想听你亲口说出来。哎，哎呦，你学坏了啊！还不是被你传染的。怎么样，今天的饭菜顺口吗？ 专门给我做的，能不顺口吗？那我就放心了。跟你说件事儿，今天又有同事质疑你的外号“双冷”，他们同意，但是“一啪啪”他们不同意。
说你对待病人从来不怕麻烦。那你呢？我就把咱们的秘密跟他们说了。既然是秘密，能跟别人说吗？我已经说了，你能把我怎么着吧？来，阿九，干杯。岳医生，我能问你个问题吗？说。你比我大13岁，都35了，还从来没谈过恋爱，为什么呀？怕麻烦。啊？3月12日，距离武汉封城已有50天，武汉新增确诊病例首次降至个位数。国家卫健委宣布，我国本轮疫情流行高峰已经过去。3月16日0至24时，湖北省新增新冠肺炎确诊病例1例。3月17日起，各地援鄂医疗队有序撤离湖北，40000余援鄂医务人员无一人感染。主任，彭帅，哎，刘爷爷情况怎么样？特别好，就是每天惦记您和小幸福。哎，你说多不巧，你大老远来的，我肯定应该请你吃饭。可是小周跟我说，今天晚上要让我见两个特别的朋友，不让我安排别的事儿。这有两个特别的朋友，就是我和我的未婚妻。啊，你们俩跟这聊什么呢？哦，是这样的，在聊我和我的真爱。岳主任。哦，我明白了。送盒饭的和拿盒饭的走到了一起。哦，你是真明白了吗？这是我签的下，般配吧。那